嗨，大家好，我是雷哥，今天是环北海道的第14天，其实我也忘了是不是第14天。昨天抵达串路的网咖之后，对，更正一下，这个字念串，不是穿。我前面讲错3集了，对不起。今天准备出发，可以看到天空又下起了毛毛雨，地板也都全湿了。不意外啦，昨天在网咖做了一个详尽的查资料。今天一整天，或许运气好的话，下半天会放晴。可是就算放晴了这半天，接下来一整周都不只是阴雨绵绵。是会下大雨那一种，温带气旋的尾巴飘过北海道，然后红色的那个雷雨包下在正中间的那样，时间跨度长，而且涵盖整个北海道，所以改时间、改路线也完全没有用，就是该碰到的就是会碰到，顶多只能延长自己的休息时间，或者说直接待在原地都不动。可是有整整5天的时间，不可能什么都不做。昨天在网咖睡得还算舒适啦，它有3种房型，一种是坐着的，一种是我昨天的那一种可以躺着的，第3种是按摩椅那一种，按摩椅那个客满了。这一间是没有感应卡、静音各式的，门是没有锁，可以随意拉开，而且外面放的轻音乐也会传进来。但是对于我这种骑脚踏车骑到很累的人，那些轻音乐不算什么。睡到3点起床，再把档案传最后一批，又继续睡到4点。因为网咖是3个小时计算一个单位，一看时间，哇，离出门只剩下半个小时，不然又要算到下一个间距了。东西赶快收一收，检查没有东西遗漏，拎着包包就出门。传档案也真的是一个非常花时间的作业，3TB， 每秒钟80MB 在那边传，而且这3TB 不是放着就没事了，它有10张记忆卡，传完了你还要切卡换下一个，切卡换下一个。洗澡前传1张，吃饭前传1张，吃冰淇淋之前传1张，打王之前传1张，就是要把东西全部分段。后面有 Skiya， 后面还有 Nangao， 就看一下要吃哪一家吧。行李先挂回车上收一收啦。其实这边有专门的驻轮场，但是我不想停，因为整台车都会露在外面。停在这边的话，虽然后面上面的包包会被打湿，但是里面的几个包包是没事的。我这个后包特别防水，所以就还好。其实只要不是东京、大阪那一种大都会的正都心，日本人也没有这么守规矩啊。放眼望去，车都马乱停。吃完牛冻，突然想到我的包包里面有每次吃完 Skiya 店员都会送的折价券，也是因为这张折价券可以折80块，所以我就选择吃了 Skiya。结账的时候就跟店员说我要用这一张券就好了。天空下着毛毛雨，平常我是不会穿鞋套的啦，但是昨天休息完了，接下来要住宿也没有这么快，所以虽然看起来很挫，但是先把这个腿套给套上去。虽然现在这个天气气温还是非常冷，但是那个雨裤一穿，所有的汗全部会积在里面，可能会更湿。昨天花了钱把鞋子烘了20分钟之后，再加上网咖的暖气，好不容易把鞋子烘得干了。裤子可以湿，头可以湿，鞋子绝对不能湿，鞋子湿了很麻烦，很恶心，很不想骑。今天我们要骑乘的路线就是往金赏夹。大家看北海道下面有一个 V 字形，这个 V 字形很大，所以今天是到不了金赏夹的。我们骑到金赏夹的前一个村落广尾沿线，我猜测应该会有很多公车站。住宿的部分我相信不用担心，在出了串路之后，路线也比较单纯了。现在时间早上5点，在这个串路北海道人口第4的大城，在早上的时间车子还是不多的，虽然是第4名，但是是北海道的第4名。如果算上本土的话，名次不知道排到后面哪里去了。但是对我来说，这是继函馆之后唯一一个有停下来好好享受到都市机能的城市。小樽、札幌、北见那些全部都是路过而已。时间不早了，昨天在网咖也休息够了，那我们赶紧出发 ，Go Go！ 就是因为它松松的，所以它会勾链条，所以顺序其实是你要把它塞进你的长裤里面。可以看到商店的密度越来越小，而且前面出现了一排大型百货公司。通常在这种市区，大型百货公司会放在国道的头尾2端。我个人的经验啦，在移动的过程中，你不会希望有大市区出现，但是在你休息的时候，恨不得你停的点是一个越大的市区越好。眼前还是白茫茫的一片，看不到希望。至少接下来路线就比较简单，沿着海岸线不会迷路。小的、大的村庄串联在一起，距离市中刚刚好，跟我们从中古峡南下的情况很像，但是距离间隔没有那么长，也没有那么郊区偏僻。在我事前想象中是好骑的，至于风景如何，骑到了才知道。天气也是一个主要的变因。虽然下雨，但是我手机会拿出来放在旁边，就是因为这边我看不懂。上面应该是高架的串路新道，只能走汽车。下面旁边还有一条可以人行道路，可是前面2条路又会接在一起。
所以到底是能走不能走，不知道。行人的导航它会直接把你带到串路空港，要你爬一个大坡。不用啦，来日本几次，你大概就知道规则了。如果不能走，你现场也会知道，再想办法绕路就好。看起来好像不能走，但放心，只要他没讲不能走的，你就走吧。再保险一点，地板上有一条自行车的标示，那肯定没问题。脱离串路市区，前往下一个站白康，距离看到海岸线，看到了，但雾很浓，看不到什么景色。希望下午阳光可以露头，雾可以散去。我已经连续骑了3天都是这样的天气，不要啦。第1天是浪漫，第2天看腻，第3天直接低头骑车，不想看了。虽然看到 Seiko Mart 很高兴，但还没有要停车，停下来查个资料，查一下白康的下一个补给点在哪，仅此而已。那个牛洞还在。进到白康的大市区之后，再到哇有点远，后内有个小市区，35公里，吃点饼干应该到得了啦，会比较贴海岸线啦。到时候再看一下。拍不拍得到风景？我觉得有难度。普晃要在48公里，以这个路况、这个风向，感觉骑起来是还好，饼干也还有剩。有没有觉得现在骑车的画面跟旁白都很无聊？不然要讲什么？来到了人口相较稠密的地区之后，这边就算是过渡日了，不会每天都有大风景、景色、山可以去爬。讲来讲去都是下个点几公里，肚子还 OK， 体力还 OK， 所以我们继续骑咯，加油 ，Go Go Go！怎么说下就下，真的太快了。还好刹住了。我的书骑了13天，没有去检查束带，3条束带全崩了。刚刚下坡下到一半，整个就突然这样子往后滑。刚刚我其实很慌，我大概知道怎么回事，只是我不知道是哪一个带子往后，所以这个带子在地上拖，一边刹车的时候，我知道它绝对没有问题，很坚固，也不会有什么左偏右偏的力道。慢慢按住刹车。花8秒钟的时间慢慢靠路边，后面那一台车反应也很快啦，它也在慢慢减速。老实说，刚速度蛮快的哦，时速35，这个就是刚刚讲的鞋套啦，不是什么大问题。现在是我没有地方靠车，还是要定期检查一下啦。虽然束带没有像螺丝一样这么容易被震松，而且有3条，但现在3条全爆了，也是很正常了。骑了这么久，震了这么久，有没有个地方让我靠一下，检查一下啦？最可惜的就是没有拍到，可恶！不然我刚刚的操作其实还蛮神的，很稳的，靠到路边上。不知道后面那一台车有没有行车记录器？这边有束3条束带，直接往后脱离，一路拖了8秒钟，看起来包包也没事，这些都是厚的防水材质啦。在旅行当中，绝对不能出问题的就是车，你无时无刻都在移动中。如果你连移动的过程中你都没有办法去信任、去安心的骑乘，那你有再多经历、经验再多都没有用。这就是为什么爆胎一定要停下来，不要硬骑，因为接下来坏的就是外胎，坏的就是轮框，血糖降了。肚子饿，你还可以再稍微撑一下，或者停下来吃个干粮。如果连干粮也没有，补给点近的话，你也可以慢慢等血糖升上来。虽然不是很好，但起码是能撑的状态。但车子的东西绝对不能撑，这点是我的错啦。因为下雨天，车上全都是泥沙，泥沙跟束带之间磨啊磨啊磨，它最后就会断掉。因为这可能是今天唯一有亮点的素材了，所以我们要再多琢磨一下。哎呦，真的为什么没拍到啦？这边有几点建议大家啦。首先，前后轮的快拆感在骑久了，尤其是日本的道路坑坑洞洞的，有时候你为了要让车闪边的时候会更加颠簸。稍微检查一下。再来就是行李的螺丝，其实久久都要检查一次。下雨卡泥沙，后面26公斤的行李左晃右晃，迟早会被沙子给磨破。过了1秒钟，我听到声音的来源来自后方，我大概就想象得到发生了什么事情。这个时候我也不去转头看，专心
心去控车，千万不要在这个时候转头，先把车速降下来。稳稳的降下来，稳稳的靠边。当然，我也要感谢后面那一台红色的车子。刚刚假设我不幸摔车了，后面那一台车有保持安全距离，它绝对刹得住，也还好。最后的结果是没有事，平安的。今天有这个素材，我觉得就算蛮够了。标题也知道要怎么下了。越是在这种时候，越是要苦中作乐。那我们就出发了，重新调整心情 ，Go Go Go！短时间之内，我应该不敢下坡下太快了。トラウマなんですよ。就是麦克鸡块啊，还带有点辣味，很有劲儿。这就是力竭余生的味道吗？回到路线本身，接下来还会沿着这条国道38号走一段路，可是接下来就要跟代广分开2条线了。代广是往内陆，我们则是要走海线。那一段叫做道1038，短短的大概10到20公里。接下来今天后续到明天甚至后天，其实都只要走一条国道就好了，就是金赏峡的一个 V 型转角。那我们就继续出发了 ，Go Go！这就是我之前想要拍到的一片绿意盎然的景色。虽然现在植被还没有这么浓烈，没有抹茶的感觉，但已经可以嗅到一丝味道了。纬度越来越低，雪景也越来越少，取而代之的则是这种枯枝落叶以及绿色植物准备要开始生长起来的前兆。在北海道纬度比较南的地方，已经开始有春天的影子了。接下来就是这一条国道336，一路会陪我到金赏峡，甚至转个弯也是这一条。今天要睡觉的地点我倒是不担心，因为沿途都是公车站，甚至在过了金赏峡前的最后一个村落，有其他更短的捷径道路之后，金赏峡这一条的观光路线还是有巴士站，而且班次又少，一天只有2班，盖的又很豪华。今天就想说推到最后一个村庄广尾到金赏峡之间，中间找一个合适的公车站。资料查好，心里有个底，有目标之后，现在前进起来也不会这么迷惘，不会东担心西担心的。公车亭就是给人这么安心的感觉。其实在这一条路上，我开始感觉到气氛有点不对，四周都是农田，而且明明是这样的康庄大道，前后都没有车，我甚至可以直接站在路中央做讲解。看了一下上面的路牌，这一条路下一个地名是浦河，不对啊，浦河不是在金赏峡的对面吗？又看了一下旁边的里程牌，浦河妈的148公里，等等，地图上不是还有其他地名吗？大树、广尾，还有接下来也有市区啊。对，没错，有市区，可是那些市区在前往代广的岔路上。接下来我在地图上面搜寻到有便利商店、有超市、有订食物的地方，真的就是广尾了。原本想说肚子有点饿，撑到下一家便利商店吃个饭。结果发现距离广尾还有66公里，身上的食物是还有的，但是所剩不多。要撑完这66公里，要精打细算一下。所幸这一次是顺风，如果真的要算疏失，这个要算在我头上，因为我昨天在网咖明明有很多时间，可是我稍微看了一下，沿途都有地名啊，那就没事了。包含我现在所处的地点，其实也是一个地名，可是四周只有一点点房子，真正的市区在后面往代广的路上。哇，先吃个饭休息一下吧，还行啦，一包软糖，10包左右的小饼干，还撑得住，刚好够用，够吃了。乘着这个顺风，把剩下66公里拼完，条件都具备了。ここから先は俺の喧嘩だ。いえ、先輩、私たちの喧嘩です。
Hello。哇，第一次，真的是第一次在北海道，第一次在郊区看到有人骑公路车。单车旅行玩很凶的，应该都是属于欧美跟中国那一块，因为他们地大物博。反而日本我觉得是蛮适合的，但当地人很少这样子做。在日本当地，反而车博、露营车车速的很多。因为现在粮食有限，不能乱吃一通，所以你要很了解你自己的身体，大概什么时候会饿，什么是饿之前所产生的征兆。像现在爬坡，如果我用力猛冲到坡顶的话，其实速度会比较快，可是这样也饿得很快。但如果你一直保持着平稳的脚步，均速前进，你是可以靠除了粮食以外，自身消耗的血糖稍微补充一些。如果有观众是会开车的，那你只要想怎么样的开法会让你最省油。可以看到旁边写浦河还有119公里，跟刚刚的路牌标示的好像不一样。原因是因为刚刚大型的路牌上面标示的是不走金赏夹，直接切过去，所以距离比较短。而这一条就是走完整的国道的情况下，抵达浦河还有120公里。这个金赏夹的 scale 也真的很大，几乎一个金赏夹再加上中古夹的那一块大三角形，2个大三角形应该就占了北海道的面积7成8成有了。跟四国的四户甲一样，感觉少掉那一块三角形，到最后把 GPS 轨迹连起来，就很像多利多汁被人咬掉一口不完整的感觉。北海道有很多大型可以被切掉省很多里程的路线，如果在旅程中发现进度比较慢，或者说运气很不好，一直下雨刮风没办法骑车，这些切七挂的路线我都有想过。到目前为止经历了前面13天的骑乘，不能说没有意外，现在也正在意外当中，意外没有卖吃的。整体来说平平安安，还算顺利，进度上面绝对是超前的，完全不用担心骑不完的问题，反而是加码的路线要怎么去规划安排。感觉我事前规划的加码路线用上了，也还不够填满剩下空白的时间。事前在规划行程的时候，每一天的里程分母规划太保守了，我是除以120啦，实际上好像应该要除以140才对。距离市区还有35公里，但是最主要的大坡爬完了，接下来是小坡跟缓上坡。拱尾那边东西就多了，现在时间1点半，也骑了110公里，什么都没有，只有骑车的时候速度就是快，进度就是好，但也很空虚，很寂寞。是有可以投的啦，但我觉得反正还有饼干嘛，没有垃圾桶，很麻烦。私たち止まらないの限り道は続く。そこにあるのはきっと希望がある。だから止めんじゃねえぞ。誕生希望の花。骑到这边，我确信我的粮食可以升到广尾市区没有问题。刚刚只吃了软糖，里面的饼干就再也没有拿出来动过了。现在是有点饿，但是我看了一下地形图，接下来都是一段缓上坡，刚好机会难得，就想跟大家示范一下，如果是这样程度的缓坡的话，如何不吃东西，只靠自己体内升上来的血糖，刚好正负相抵。大家有没有那一种早上起床肚子很饿，但是外面下雨懒得出去买早餐的经历？过了1个小时，外面雨停了，发现肚子好像也没有那么饿了，其实就是时间让血糖升上来了。骑车也是一样，这个时候你不能用运动的节奏去骑，你要用散步的节奏，这样子轻轻踩，左摇右晃，可以呼吸，可以唱歌，可以讲话，这样的 pace。只要地形是缓坡的情况下，对于习惯饥饿、了解饥饿运作机制的人，其实还是有办法自我去调节调控。像现在有点上气不接下气，对不对？那就放慢，手稳住，不要有多余的动作，降低能源消耗。事前也真的是疏忽大意，没想到一连4、5个地名的市区都盖在离国道旁边的10公里处，这有违一般的尝试经验，但没有仔细看也是我的错。
诶，这家我不知道哎，这边有一家，而且外面有椅子，这是我想不到的。再骑12公里就到广尾了，就趁现在在郊区就做一下从川路到广尾之间336国道的结尾。总结就是骑得很快很舒服，但什么都没有，很无聊。再算上前面 Cycle Mart 的那一段，我已经90公里没有吃到正经的东西了。从广尾之后到金赏夹，因为中间的地区多山，旁边就恢复到有点类似道南那样隧道。海湾夹角这样的骑驶景观，哎呦，今天天气还真的算好的嘞。明天后天我还不知道怎么办，趁着今天骑多一点哦。终于能有一次直线的镜头，转弯之后可以让我看见光芒。其实我对药妆店的印象一直都不是很好，因为它里面没有卖便当，只有微波食品。可是微波食品又需要微波炉，要加热很久，会有塑胶袋、塑胶壳之类很难处理的垃圾也带不走。但是因为刚刚干粮耗的七七八八，所以必须要大量的补充干粮，甚至是面包。在这种情况下，药妆店它卖的食品是最便宜的，所以就想说先在这边买一下食品。再往前的话，就是要转个弯去超级市场，或者说 7-Eleven、罗森、Seiko Mart 都有，但是价格比较贵，而且吃的有点腻了。但是一走进这间药妆店进去看，哦，整个心花怒放，太爽了！垃圾桶、洗手台、座位区、微波炉，什么都有，而且还算是一个凹进去的独立小空间，很有隐私，甚至还有插座啊。虽然没有时间在那边搞充电了啦。刚刚大家看到了，我买一大袋，包含意大利面、小汉堡排。总共花了2300块，买这么多有没有必要？有，因为接下来再骑45公里到金赏夹，那里什么都没有，途中也真的什么都没有，折返再花15公里，总计60公里才能抵达下一个城镇。干粮这种东西不会很重啦，多带总会用得到。现在时间4点半，还是顺风。晚上想要落脚的地点是金赏夹之前的一系列的公车站，看骑到哪边，每个公车站都蛮适合过夜的，甚至对我来说还有点豪华。今天的总里程会落在180左右，不是我的功劳，单纯是因为顺风，还有中间又整整90公里没有风景，没有补给，没有任何耽误的理由，所以就真的一路骑。但是接下来的风景我猜会蛮有看头的，可惜就是没有阳光，缺乏一些光影的变化。金赏夹就留到明天早上再慢慢看。虽然明天早上应该是会下大雨，好吧，天气不是我们能控制的，那我们就继续出发 ，Go Go！ 夜はキャンプ。はい。あ、そうなんだ。まだ寒いでしょ夜、北海道。はい。だから服をいっぱい着て。あ、そうなんだ。自転車トラブルない？まだメーカーとか。あ、そう。僕も自転車乗るから、そうだから道具とかはいろいろあって、はい、もし困ってることあったら思ってる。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大丈夫？はい。あ、よかった。北海道一周。あ、一周するんだ。はい。わー。じゃあこれから今岬回って函館スタートしたんだ。はい。あ、そう。あ、じゃあもうあともうちょっとだね。いっぱい楽しんで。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对，没错，这就是出了串路白康之后看到的最大的市区。店铺还是有的，超级市场、药妆店各一家，便利商店有3家，还不错。可是明明是下班时间的市区，车不多，人也没看到几个，很标准的日本乡下乡村风情。如果是一般的观光客，没有自驾、没有骑脚踏车的话，应该是到不了像这种地方。但我觉得都会反而大同小异，反而是乡村自然景色会比较有层次、多变性。而单车旅行刚好会避开这些重复度很高的市区，能够接触到不同的事物，这就是我认为骑车旅行它好玩、魅力所在的地方。
久违的笑容又出现在了我的脸上。这次旅程长达25天，一定会经过很多的阶段，从一开始的新鲜、好奇，以及前期的适应、困难、调试，中期慢慢开始得心应手，但是趣味也开始渐渐变少。到了后期，已经完全习惯这样的生活，可是又开始显得乏味。现在终于又让我重新回到了一开始什么都新鲜的时候啦。这段景色真的非常像道南的隧道景观，但一开始的时候是阳光陪伴，现在则是海浪的声音以及这个雾气的天气，能见度还可以，完完全全可以感受到另外一股风情。柱子里面透露出来的光线有一种不像现实的美感，就很像我们小时候在看万花筒一样，有一种不真实的美感。就让我们继续沉浸在这个黄金道路长达28公里以上的区间吧。哇，真不愧是北海道最长5公里的黄金隧道。出来之后，觉得天色暗了一截。我记得我之前在四国有走过8公里、10公里的隧道，但在北海道这个5公里的金赏黄金隧道是最长的。日本的每个夹角几乎都会有一条捷径，像现在就可以直接切到 Erimon Center， 但我们竟然都花了100多公里骑到了这边，摸一下金赏夹怎么可以？这边公车停很多，不用怕。在金赏夹之后，我们会重新回到市区。其实我不知道到市区是今天的事还是明天的事情。现在顺风骑得太爽了，那大家说转个弯不就变逆风了吗？没有，这次的风吹直角，南下北上都是顺风。现在时间7点整，记者现在人在金赏夹灯塔，风非常的大，记者被吹到人都站不稳了，所以我们等一下回到公车站停之后，我们再来做一些讲解。我靠，晚上强风的金赏夹，甚至有比中午夹更有那一种孤寂喧嚣的感觉，也是因为这一阵强风帮助我一路推进到现在，里程比想象中的超过太多了。好，现在我们回到了金赏夹的公车站停，现在时间7点钟，要停可以，要继续骑也可以。我先在这边稍微查资料，因为我真的没想到今天就可以骑到这边，现在里程已经191公里啦。我会想要继续骑下去的原因呢，是因为这是最后一个清爽的晚上了。因为从接下来今天的深夜就会开始下雨，一度到明天、后天也都是整天的下雨。如果可以把握这个最后的时间再多骑一点点的话，其实还是蛮有帮助的。金赏夹这边也以风闻名，我刚刚已经用肉身跟车子示范给大家看了。今天平均风速是8公尺每秒，非常的强。现在时间7点10分，在这个弯夹上还会有一点侧风，等到出了这个夹角越骑越远之后，这个侧风就会慢慢变得越来越顺。稍微推进一点里程，要我明天不管是住大市区还是继续找公车站，都会比较有时间上的自由，甚至直接赖在公车站不骑也没关系。那我们就继续出发啦！哇，大家有没有办法看到这个风具现化的情况？水汽、雾气不断的随着风从右边往左边飘的感觉。
想象，如果明天的下雨、下冻雨、下雪，再配上这强风直接砸在脸上，会是什么样的感觉？我不要啊！如果可以在 Elimo 的 Seiko Mart Hot Chef 里面吃一个半熟蛋牛冻，哇！在睡觉，好爽！不是我想要赶路，是我想要吃一碗热腾腾的东西再睡觉，没有什么比这个更舒服的事情了。正好现在吃饱喝足，可以消耗一下血糖。我刚刚查了沿线的所有公车站，全部都是像刚刚那样一样有屋檐，车子甚至可以放进去的豪华类型。今天就不打网字啦，先以明天一站要怎么做当做考量，多查一点资料。但也要注意，首班车是6点半啊，不要骑太多，让你没办法休息。有人会问说，那雷哥你为什么不直接像你以前这样熬夜骑车就好了？不好意思，下个点3小步170公里，而且如果都是在晚上骑车，那影片都不用拍了。那我们就继续出发，最后一段随意骑就好 ，Go Go Go！今天9点整，今天骑了214公里，主要是因为大顺风的加持。前半段后货架以及没有补给的事情就不多谈了。首先是这个顺风真的很爽，在骑车当下，我甚至觉得48T 跟11T 的飞轮大盘齿比配合还稍嫌不足。但相反的，当这一股风变成侧风的时候，大家说垦丁的落山风很大，对不对？这个我体感至少有2到3倍以上，大包小包的迎风面积更大，而且持续的时间还更久。话说回来，越是抵达道路的尽头，夹角要转折的地方，你就会发现车子越来越少了。为了前往大城市的车子全部都在前面的岔路分道扬镳，虽然不是东南西北极点，但是尺度却非常大的金赏家。其实不会有什么人专程抵达这一种道路的尽头，但相反的会专程跑到这种夹角的地方，或多或少他们都会有个理由。我的理由很简单，就是想要在这一次环北海道的行程中获得一个畅快淋漓的经验。只要你能够体会这些事物，并且平安跨越这些困难回到台湾，我相信这对我来说都是一个非常宝贵的经历。与其不去做，等到回到家才在后悔，不如稍微感受一点痛苦，在当下完成它。而这些艰苦的部分，回去就会变成你的回忆点。好了，那我们这一集环北海道第14天，从串路出发，经历了无聊的上半场，但是下半场进到黄金之路之后，变得异常的精彩。正因为有 Seiko Mart 跟公车站，可以让我毫无顾虑的直接往前进。那我们环北海道第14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明天就要雨战了，我们今天早点休息。那我们下集再见，拜拜。哎呦，我不想下雨骑车啊，呀哒呀哒呀哒。